继续来看婚林烤鹅的鹅寮村有三宝。 扁鱼、蚵仔甲乌鱼子，其中这个扁鱼是大家较无了解的特产，所以烤鹅乡的蚵仔寮学堂特别来开课，一来互小朋友来认捌这个扁鱼，二来互长辈来学到这个扁鱼多元的食法。 将扁鱼放伫咧油鼎，之后扫，这就是做汤头上好的调味。烤乡鹅寮村有三宝，分别是蚵仔、乌鱼子和扁鱼。扁鱼正做料理的配角，少年仔大部分对这项食材都无啥了解。课程就是做扁鱼和玻璃菜，这用途是几啊款啦，做酥酥咧。 好好，落煮面线嘛真好食啦吼。鹅寮学堂镇长讲，扁鱼是一种真好的食材，那煮食得当掺这种扁鱼落去煮，亲像白菜卤掺落去会更较香。咱的原料煮好是咱扁鱼才甲落落啊，翕一个安尼，迄种口感拢有不一样的所在。目前扁鱼嘛几乎买无啊啦。扁鱼是鹅寮三宝，嘛是办桌料理的重要食材，希望透过课程会当互较侪人了解熟悉扁鱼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鱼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